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飞翔房车俱乐部。舒野一号和舒野二号这两个亲兄弟呢，有很多相似之处，但是他俩呢也各有千秋。很多车友在选择他俩的时候呢比较纠结，今天就根据他们俩的特点给大家详细的做一个介绍。从车身以及配置上来看呢，均采用的是福特原厂的车身，一体冲压而成，车身没有多余的打孔和开仓，保留了车身的完整性，使整个车呢更加的坚固和耐用。整车车身呢都是以白色为主，蓝灰色拉花，由福特新时代 V38 Pro 底盘打造， 2.2T 的柴油发动机匹配 6AMT 的变速箱，后驱后双胎的设计，抓地力呢更强，应对不同的路况。车长是5米99，车宽2米1，车高2米8，通过性呢还是非常不错的，无论您是在乡村小路还是城市高速都可以畅通无阻，蓝牌 C 照就可以驾驶了。油箱都是80升，核载人数呢为2到5人，水电配置呢都是3000瓦的逆变器，800安时的锂电池，200瓦的太阳能板，132升的清水箱，以及40升的灰水箱。从厨房区域来看，无论是内置厨房还是外置厨房呢，都位于中门的区域。外置柴油炉呢，隐藏在储物格内，直接取自油箱里边的柴油，无需携带额外的燃料，可以无档调节，最高火力值呢可以达到5000瓦，还具有高原模式。不同的是，舒野一号的是便携式的柴油炉，带有不锈钢的桌板，而舒野二号呢，则是外置抽拉柴油炉，配备的是木质的桌板。内置厨房区域呢，采用的是上掀盖的设计，不用的时候呢，可以当做一个置物平台进行收纳整理。不锈钢的洗菜池，可以旋转的水龙头，而且呢，还有自带微晶面板的柴油炉，反渗透的净水设备，抽油烟机以及上下储物空间。旁边的微波炉、电冰箱可以满足您对食物保鲜加热的需求。旁边的立式衣柜呢，可以放女士的大衣、连衣裙和男士的西装、易褶皱的衣物。小储物空间呢，就可以放您经常换洗的衣物，使用起来呢也非常的方便。在会客厅的上装上呢，两款没有明显的差异。二排的座椅呢，采用的是汽车独立座椅，可以多个角度调节，还有滑轨。无论您是前后还是左右的调节呢，都很丝滑。主副驾驶呢，均可以向后进行180度的旋转，形成四人对坐的形式。无论您是就餐还是办公，都是非常方便的。墙体的一侧呢，还隐藏了一张折叠桌，一键启动，一张53×70公分的餐桌就出现了。您还可以通过拓展，就可以得到一张53×120公分的餐桌，尺寸更大，使用起来呢毫无压力。会客厅内呢还有一扇超大的外推窗，平时可以开窗透气，还可以欣赏窗外的美景，生活呢也十分的惬意。从床铺上来看，两款车均设置有固定床铺，不过舒野一号有3张床，舒野二号有2张床，并且床铺的形式也有所不同。舒野一号采用的是纵床的形式，是一张1米2×2米的单人床，按动电动按钮，卫生间的墙板呢就会向内移动，床板呢也就展示出来了，通过拓展后就可以得到一张1米3×2米的双人大床。上方还有一个大号的储物空间，可以当做一张床铺来使用，先通过电控按钮让它下降，然后再经过翻折之后呢，就可以得到一张0.9×1米9的单人床，小朋友可以睡在上边，与下方的固定床呢形成子母床，也更方便照顾小朋友。第三张床呢是电动升降吊床，与舒野二号的一样，都是通过电控按钮来控制升降，1米3×2米的尺寸，可以睡下两个人，与承重梁相连接，可以承重600斤。在上方睡觉呢，也不用担心被子的收纳问题了，只需要将被子平铺，再一键收回，被子呢就完美的隐藏在里边了，再也不会因为被子收纳的问题而感到困扰了。不同的是，舒野二号有观景天窗，舒野一号没有。舒野二号呢，则是后横床的布局，床头的盲窗呢，可以使后方的隐私性更好。1米3×2米的尺寸呢，可以睡下两个人，而且两个床头都有做软包包覆，还有阅读灯，晚上读书看报也能更加的轻松容易。床头的两侧呢，还有储物柜，可以放置后备乳、过季衣物等。床的下方呢，则是自动的洗衣机，可以及时处理您的脏衣服。另外一张床铺呢，就是吊床了，与舒野一号是同款。卫生间的部分呢，两者既有相同的地方也有不同的部分，相同的呢是卫生间的门上都安装了落地镜，采用的是亚克力的材质，不会对您造成伤害，而且呢也更加的轻量化。平时出门之前呢，可以整理一下日常的穿搭，还可以在这里化妆。里边呢有双向的换气扇、照明系统、莲花洒、折叠洗手池以及赛特福德的旋转抽拉马桶，还有大大小小的储物格。
不同的是，舒野一号的卫生间呢可以进行伸缩，通过定空按钮来控制它，可以根据床铺的大小来调节它的伸缩程度，并且呢里边还有储物柜，还带有亚克力的镜子，生活用品可以放在里面，储物能力杠杠的。舒野二号呢，由于采用的是后横床，所以卫生间的空间呢比较小，不过呢它可以进行拓展，下面的接水盆呢有多大，它拓展后就有多大，就算是带着小朋友一起洗澡也没有问题。舒野一号和舒野二号两个兄弟虽然有不同的地方，但是各自有各自的优点，整体来看相差不大。每个人的生活习惯呢不同，就看你喜欢哪种类型了，或者说你有什么好的想法和意见，欢迎在评论区里面留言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